各位兄弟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真感谢天地，真感谢牧师，佮真感谢各位兄弟，今日搁一届头我搁徛搁伫即个讲台面顶来分享上帝予我的听。因为记得讲顶一届我徛伫遮咧讲见证的时阵是2007年10月28号。迄时阵有真侪兄弟私底下甲我讲真欢喜听我做见证，嘛真欣赏讲。第一代基督徒，拢有足感动人的，感动人的一个得救的见证啦吼。我听了嘛是真欢喜，但是我心内咧想讲，难道讲上帝只有对我一个人好？难道讲上帝只有对第一代基督徒上介好安尼？敢是？毋是，毋是。上帝是对咱每一个人拢真好，对咱每一个人拢遮好的安尼。只是讲，我咧想讲，是毋是咱是袂记啥物代志？是毋是袂记好好来算上帝对咱的每一个人的恩典？当我真乱安尼祈祷的时阵，我就看到上帝，互我足侪算袂出来恩典。比如讲，我有听我爱的天父，我有甲我心灵契合的太太，我有真古锥的2个查某囝，我有真灵活的双手，会使咧开刀。我阁有一阵足听我的朋友，伊时常替我来祈祷，不管我是咧欢喜还是咧伤心的时阵，抑阁有足侪，我相信你嘛有你个恩典，你嘛有上帝伫你身上的恩典，你就爱静下心来想看觅。有足侪主耶稣毋是讲，伊来是为着要互人得到性命，而且要得到真丰盛的性命。所以阿门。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有真侪恩典，嘛有真侪见证。后一届就是换你来遮来做见证。每一个人伫心内底拢有一个真特殊的日子，有的人是结婚纪念日，有的人是女朋友的生日，有的人是家己的生日。对我来讲，我一个特别的一个日子，就是2006年8月13号，我伫遮受洗，成做上帝的宝贝的后生。我安尼单单的来相信伊就互我。以前拢毋捌有的一个平安的感觉，我想迄款感觉是以前拢毋捌互人安尼接听过一个感觉。迄时阵目屎就安尼不知不觉就安尼沾满我的眼睛啊！我想迄款感觉嘛是足侪人所拥有的一个共同的经验。即款听。就满足我心来看，咱即个细细的一个空虚，但是实际上是一大片真空虚的一个所在。即个听互我享受满足足久的，差不多真2年安尼。迄时我就接受讲我逐工拢像安尼小 baby 安尼下上帝安尼抱伫怀中，真满足真欢喜。但是过一段时间。我阁有感觉，阁有淡薄仔空虚安尼。我就咧想讲，我已经得救啊，而且我会使确定讲我得救啊。但是主耶稣讲要互咱的丰盛的性命伫倒位安尼？为什么？虽然我是一个基督徒，但是伫前2年的时阵，我毋敢承认我是基督徒，因为我的表现我也是真爱生气，我也是有得罪上帝。我知影，生气甲得罪上帝，迄毋是上帝要欢喜我做的代志，所以我就甲上帝求讲，我要改变，我要想要来传福音。当我踏第一步出去甲青云人来传福音的时阵，初第一届的时阵，我就听去伫天顶若像天君天使伫遐咧学乐，伫遐咧唱歌安尼。
我规身躯的细胞嘛，拢感觉若像咧开呼应，甲面顶个天君天使咧呼应安尼。这个美妙的经验，互我足大的喜乐，足大的喜乐。所以当我回了我的职场，就是我的医院的时阵，我看到真侪我的患者，我都足可怜因的。因为我感觉讲因不止讲因身躯有病痛尔，因竟然连一届福音拢无听过，连一届福音拢无听过。所以我一定要甲因讲，啥物是福音？福音这个遮美好的代志。有一届有一个报道的大兄吼，伊伫外口去互人拼吼，去互人抢钱。啊，拄好是我的患者，伊住伫单人房，所以我就想讲啊，太棒了，无人甲我搅了，安尼我会使咧好好啊对头教会来甲传福音，来甲讲耶稣听你。啊，讲了，我嘛牵伊的手，佮牵因，我牵伊的手，伊牵因太太的手，做伙祈祷。咱祈祷了，伊就甲我讲，大师，我感觉你讲的耶稣，我感觉真有兴趣。那摆我若较好了，我一定要来教会，恁教会来看法。那大家来祈祷，伊一定爱来教会看法。主啊，感谢你，你互我知影讲，你伫我的身躯边，你互我知影讲，啥物是你的喜乐。路加福音第一章第17节，伊讲吼，我用华语念吼，讲他必有以利亚的心智能力，行在主的前面，叫为父的心转向儿女，叫悖逆的人转从义人的智慧，又为主预备合用的百姓。我体会着讲，在经文内底讲，伊的意思就是讲，厝就是咱的厝就是咱平安喜乐。咱伫厝内底平安喜乐，就是上帝第一要祝福的。所以我就学习将我的心向我迄两个查某囝。我疼因，因为上帝赐予我这上好的宝贝的礼物。我疼因，亲如上帝嘛疼我安尼。只有幸福平安的厝，才是上帝所欢喜的。伫即时阵，我嘛开始建立我家庭的这段。伫这段内底，小朋友甲阮一样沉浸伫个天父疼内底。我和阮太太嘛，拢真享受安尼一个好孩一个家庭。伫厝内底合意，真正是上美妙一件代志。记伫1年前吼，我开始做一个小组，第一届厝会时阵10外个，到尾伫中间低潮时阵剩2、3个，有一届我和阮太太生气，剩2个。剩2个时阵，就是我相信，我永远相信讲，上帝讲，你只要有2个人用伊的名来聚会，伊就伫咱的中间，对无？所以我就甲阮太太讲，无要紧啦，这个小组永远拢袂倒了，因为至少有你和我2个人。所以主无要离开阮，目前阮的小组，阮顶聚会嘛，拢有10外个人，而且我嘛用阮的小组的名来办一个辅导会，大家拢足欢喜的，大家也拢足介意。上帝甲咱同在一个快乐，而且是阮的小组内底，阮嘛有发现讲，每一个人伊生命拢改变啦，伊嘛拢有经历着上帝同在。阮祈祷的代志，嘛拢足奇妙的，拢有实现啊。有一个姊妹，伊就讲伊定要伫倒一个所在，伊失业嘛，伊讲伊定要伫倒一个所在，一定要转去遐上班。我想讲伊就中年啦吼。当经济阁无好，伊求嘛求较快咧，莫求讲一项讲一定爱去倒一个所在上班安尼。我人甲祈祷2、3个月了，其实有当时心内真软弱，讲这哪有可能吼？结果2、3个月了，享有着伫伊的伊的店内底发现伊讲真诶，我祈祷2、3个月，伊竟然就像阮祈祷安尼，伊就转去伊原来所在来工作。真正是哈利路亚！佫分享出一个恩典伫我的心上做一个见证。我捌甲阮太太去探访一个朋友的妈妈，伊80外岁，伊是一个类风湿性关节炎的患者。伊
迄阵人无爽快住院，啊带着迄个呼吸器，正压呼吸器，安尼规个面拢拢罩住，拢看掉咧安尼。啊，这是足辛苦嘛，是足艰苦一项代志。啊，我伫病床的边仔，我着奉耶稣的名来宣告讲，这个老大人，明仔载伊就会使咧发伫这个呼吸器来喘气，来自由自在来喘气。听着人拢感觉足，心里拢足疑惑的。啊，迄看护甲阮太太讲，啊你安尼讲甲敢袂感觉伤痛痛安尼？啊，结果奇妙的代志发生啊！伊第二天，伊迄个呼吸器就脱离啊，连伊的助理医师拢感觉真不可置信，因为伊伫遐安尼奋斗2礼拜，拢无法度将伊的呼吸器来摕掉。啊，所以第二天伊就将呼吸器摕掉，啊，然后伊几啊天了，伊就平平安安倒转去伊的厝，家属拢足欢喜的，拢足欢喜的啦，啊，伊就甲感谢我讲啊，这其实毋是我做的代志，这是咱耶稣做的代志，一切荣耀拢是耶稣做的，我无法度做这项代志，所以咱就这一切荣耀拢归下咱的上帝。刚才我讲了我做工课，我的工作的一个态度，大家拢知我因为我是一个医生，但是以前啦吼，以前我若是患者较少的时阵。我其实我心内无讲出来，但是我心内有一寡抱怨啦吼。我来感觉讲，隔壁患者拢遐济，伊拢毋知有眼无珠安尼。我也心里有抱怨啦吼。啊，所以我感觉我心内无讲出来，我感觉心里还是会犯嘀咕。但是我患者济时阵吼。啊，患者侪人就会忝啦吼，会忝的时阵，有当时啊吼，会挡袂牢，爱对患者来发牢骚。但是我即款代志，其实我足无欢喜的，所以我就祈祷上帝甲我改变。因为我知影我上帝安排我伫我的门诊，我伫我的职场内底是要来荣耀伊，但是毋是用即款方式来荣耀啊吼。所以我就伫门诊的时阵，我就这条时，我就想讲今日。我主要的工作就是我要来送迄个更新周刊、蒲公英以及圣经，这是我第一个要做的工作。啊，看门诊迄是副业吼。所以当我安尼做的时阵吼，我已经表明讲我是基督徒，因为你也摕迄更新周刊，那伊就讲啊，你基督徒啊，对啊嘿。啊，上帝就因为安尼来改变我的心态。互我用一个服务的态度，用一个谦卑的一个态度来照顾我的患者。我将伊当作拢是我的亲人安尼。然后我来加一句甲嘘寒问暖，加一句同理心的时阵，我发现讲当患者较少的时，我感谢主，因为伊今逐日拢足健康的，我会使加一寡时间来祈祷。来读圣经，还是讲来陪我的家人，还是讲我爱拍天尼斯，我会使去拍网球。啊，那以前，搁早以前的时阵，患者较少，有当时啊，心内就咧想讲，我来做一个祈祷无？祈祷讲，上帝啊，你今互我患者较济一安尼。哦，啊，但是你知做一个祈祷徒，做即款祈祷，咱像着迄撒旦魔鬼咧，甲你控诉讲，啊，你着祈祷徒，你哪会使安尼救助患者啦？啊，身体无健康啊，发生车祸啊，拢来你的门诊安尼吼，啊，感觉就挣扎吼。啊，当然即款祈祷袂使做，上帝嘛袂听吼。咱患者坐时阵，我着感谢上帝讲，伊互我有这个气力，有这个能力，来为着需要，互我看，为着上帝传。走到我的面头前，互我医治的一个患者来服务，所以我达到随遇而安啦吼。不管患者多患者少，我拢真感谢主，因为这原来是因为上帝的喜乐，上帝平安伫我的心内底。所以以前我讲就是讲，以前互我真惊别人知影我是基督徒，我毋知在场遐说恁会惊别人知影恁是基督徒无？
但是现在我足想要别人讲，别人拢知影讲我就是基督徒，我是一个基督徒的医生，来表明我是上帝的后生的一个身份。我毋若讲有这个气力要来医治身体的病痛，我嘛要甲因讲耶稣会使治疗恁心内底心灵的一个病痛。我知影主啊，你是真信实的，所以若咱来寻求主的国，甲主的甲伊的意，伊一定要将咱所求的拢加减，互咱。所以我原来发现讲，原来我上大的喜乐，都是伫主内底的喜乐。我甲你讲，咱在座今后有新朋友来的，原遐还未相信主的新朋友，你赶紧来认捌即个，互你毋若有性命，嘛是有丰盛性命的一个主。我嘛愿你讲，咱已经是基督徒的兄弟，你赶紧来享受甲主同在一个喜乐。感谢你，谢谢。